媳妇跟我冷战2天后，我用放屁音效整蛊一下她，看看她有什么反应。还是不理我，那就别怪我了。打开放屁音效。有人。又开始吃了，让你不说话，再来一次。不是有病吧？每天连个人吃东西能一直放屁。哎，你不是不和我说话啊？你不是不搭理我？你和我说话干什么啊？这个说了，你吃你的，我放我的，你什么事了？你一直往那噼啪啦噼啪啦的，我还怎么吃啊？我肚子里有气儿，我也不能憋了。哎，你这不是吃挺香的？我真是服了。离我远点啊！至于啊，吃你的吧。你熏着我了，吃不下去。这次来个连环屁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你们吃啥了呀？啊！再见我的国没有夹住我，不好意思啊。不是，再见我的眼泪。你是个屁精吧？你一天到晚就知道放屁是吧？我可能是吃啥什么东西了，吃的我肚子有点不舒服，你知道吧？那我搁这吃东西呢啊！真是服了！你想熏死谁呀？恶心死了！那你想放屁能不能出去？滚出去！出去放心吧，滚出去！你凭什么叫我滚出去呀？啊？那想滚你滚，我不滚。行行，我滚成了吗？滚吧！吃个东西也能配你这么恶心玩意儿？啊！你是不是又过来了啊？这个屋里空气好，这个屋里熏透了。你个屁精，你离我远点！吃你的吧，我不放了。真是受不了你！赶紧吃吧，堵不住我在。还真能吃得下去，来个狠的。我以为是个霹雳啊！你不是要去厕所吗？啊！你赶紧给我拿这儿的吧，我不敢动了，赶紧去啊！你赶紧给我拿点儿，快点啊！快点！